世界只发行了15支，中国只有2支。威斯金枪第一日本人吴曼达和老马，老马。今天我们来日本大使馆，耗什么？老马耗水，耗水，生命之水。安达有吗？这边是大使馆的广告文化中心。我第一次来这边。是吗？嗯，以前我来过几次了。啊，红多有别的活动的时候来过。今天是威士忌的活动。对，威士忌。啊，你好啊，是，谢谢。嗯，哎呀，马哥，啊，东宝公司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啊，我老见你，天天刷你视频，啊，谢，一次必刷，谢，世界只发行了15支，中国只有2支，日威还真是不太了解，这个很有名，昔是啊，空港で買ったりなんかして，我觉得我的粉丝肯定有识货的，这是著名的大象，山崎鹿同也非常有名的一支。这支酒绝大多数都在中国的一同一层家手里面，就是说现在这个我们看到国内能成套的这个也就几套。这个没人看着真想拿走一瓶，嗯，这个也想拿，嗯，不好。啊，动物，啊，太悬了，正在犹豫拿不拿的时候，跟桑德里的人过来打招呼了。这个酒怎么样？也是桑德里的，这个总可以拿了，过过手瘾。嗯，最左边的是那个，好像是特别珍贵的，少的、珍贵的，那个不能喝啊。薅吧，薅不了这个，薅不了，薅不了，这辈子都薅不了。大家下午好。我是日本使馆的新闻文化中心的主任，叫旧井佳人。非常感谢大家前来参加日本的文化体验活动，日本威士忌文化浅谈。好，我们跟着我一起读。食物者为俊杰，食物者为俊杰。崛起，它是与整个的日本的这种近代化、现代化进程，可以说是精密的融合在一起。因此呢，我在这个相关的这个研究的时候呢，我就是把日威的每年的11月11号中国的光棍节11:11上午11:11，然后这位呢是这个竹贺正孝，竹贺正孝是实际上是这个跟三得利一样。1937年，寿屋发布了角瓶三得利角瓶。然后呢，当时呢，这个昭和中后期就是日本的高增长期，日本全国各地遍布了很多的托利斯，托利斯吧。这托利斯是什么呢？托利斯实际上就是相当于日本的 high ball 哈，实际上是一种这个西式的。这样的一种威士忌，就是度数比较低，还有一个山口由，这两位都是日本芥川奖这个得主作家。在这边为大家准备了三种威士忌的试饮，分别是山崎、白州和山崎。我觉得所有人都是为了这个环节来的。山崎是好喝。我给你拿了一个多的，是吗？来吧，干杯。S2好，肯定是好，但是还是有威士忌的烈的感觉，比那个白酒的烈还好点。我今天没来，砸场。我妈班长。你好，你好。谢。第二个是什么？白粥。来，尝尝。嗯，哦，这个更轻一点，更近一点啊，就是没有刚才那么浓郁的感觉。嗯，也挺好喝的。知道，那就尝一尝，知道。这个完全不一样。不一样啊，这个有一点。smoky 的感觉，对比的话，感觉还是山崎有深度，复杂一点，味道厚一点。所以老公妈喜欢哪个？还是山崎吧，山崎贵。
老吴妈放大招了啊！哎呀，喝了就跑。习武者为俊杰，目的达到就行了。生命之水喝到了就 OK 了 ，OK 了，好，好了就 OK 了，好OK 了，还挺好喝的哈。啊，对对对对，好的 whisky 还是好的 whisky， 对，不一样。那今天也是东京美食之旅中间插播一下啊，下一期还是回到东京美食之旅。那请大家多多点赞，多多转发，谢谢大家了，拜拜了啊，拜拜了，拜拜。